First of all, I would like to congratulate to the graduating students after 4 years of hard work, and eventually you will graduate from Hong Kong UST. So, even for students, major in life science, okay, after finish the program, you may not totally realize the meaning of life. Okay, finishing a degree or university education at this stage is just the beginning. Okay, you learn how to pursue your goal in your career or in your academic pursuit. And one advice I always give to all students is to be a responsible person. Whatever you are doing, try your best. And then, with an open mind, either in academic research or in other kind of expedition. Always be open-minded, accept others' opinion, and then eventually, you will find the meaning of life that I have already, throughout all these years, including studying and also in academic career. So it takes a long time to really realize your own goal. So hopefully, you can achieve much faster than me. Hello, my name is Minhua Shao, and I'm an associate professor at the Department of Chemical and Biological Engineering, and also associate director of the Hong Kong UST Energy Institute. So I joined Hong Kong UST in 2014, and before that, I had been in the US for 13 years. So I got my bachelor's degree in chemistry, actually physical chemistry, in Xiamen University. And then I spent 3 years over there, continuing my field study. Then I moved to US for my PhD study in material science and engineering. So after that, I joined a company called United Technology, working on the fuel cells. I stayed there for like 6 years, and then promoted to the highest ranking in engineering, technical fellow. In 2013, I then moved to Ford Motor Company, working on the lithium battery for the electrical vehicles. Then after 1 year, I moved to Hong Kong UST. So I think even my background in like chemistry, but I think that there's a lot of opportunity there. Especially in mainland China and also in US, okay. Chemistry, chemical engineering, material science. So those majors actually are very considered the bright future. Using my own example, right? So I have done a good job in industry there, but I also have opportunity to go back to academia. So there's a lot of choice for me. And I believe that this is also true for you. And now as you spend time and make your efforts, you will have more choices in the future. 首先注册的同学马上要毕业了，科大毕业我觉得是一个不简单的事情。科大毕竟还是挺 tough 的一个地方，尤其是大家中 GPA 中这么厉害。那我想给大家两个建议吧，这两个建议可能看起来稍微有一点矛盾的建议。第一个是多尝试一些新的东西，尝试一些自己不会去尝试的东西，尝试一些你自己觉得不可能实现的东西，这些东西会大大的提高你自己对自己的接受程度，你对自己的你每一件这种事情你做了以后，你都会发现原来自己还可以做这个事情，原来自己完全不知道的，尝试去新的东西。那么第二个建议是多说不。你们现在是一个有无数个机会的社会，就是你出去以后可能各种各样的人会，你会面对各种各样的人，各种各样的机会，各种各样的 event。 那么要学会去说不，然后要保护自己的时间，因为时间对你们来讲长期来讲是最珍贵的东西。时间是你
再怎么样，至少现在的科技来讲是没有办法重新回来的，所以要学会说不。然后你当你学说不说的多了以后，你会发现，当你说对一些人说不的时候，他们可能并没有你想象中的那么失望。所以基本上就是两个建议。同学们，首先要恭贺大家快要毕业了，我相信你们都会有很灿烂的前途，尤其是在今天，中国的整个发展，那个前途非常乐观，你们是应该可以见证了，中国从那个低度发展的一个国家变成是世界最富强的一个国家之一。对于你们来说了，将来你们的那个工作应该是有很大的机会，很大的发展空间。但是你们要假如是要充分的利用这些机会的话呢，还是需要多干一些事情。什么事情呢？就是那个我们所谓这个终身学习，因为这个世界是变化很快的，假如你们不一辈子都去努力去吸收新的东西的话呢，这个很容易再过几年以后啊就变成落伍了。在科技大学，我们能够替你们提供什么样的教育呢？我们最希望的就是你们能够变成那个更有效率的那个学习者。假如你们那将来的学习都是很有效率的话呢，我相信呢你们一辈子都会感到有用处的。首先祝贺大家那个即将在西南科大完成自己的学业。说到这儿呢，想起来也是17年前吧，我毕业的时候，我们大家也是聚聚起来吃了一顿大餐，喝得酩酊大醉，然后躺在马路中间，希望大家今天不要喝得那么醉。首先呢，从CS 的专业上来说的话，我不管不管你是 Comp 啊，还是 CPAC 或者 COSC， 那么我觉得这个也是我们这个专业的一个比较一个从2000年互联网泡沫破灭，到现在这个 IT 啊 AI 以及 Big Data 的一个兴起，可以说这个专业也是起起伏伏。那么最近几年可以说是 IT 的黄金时期吧，大家在这个专业应该感到也是十分幸运。那么说到毕业呢，将来也大家有可能也有很多选择，不管是将来继续深造或者去工作，我觉得可以说是条条大路都是通向明日的辉煌。那么具体怎么选择，可能大家还是根据自己的兴趣和特长。那么如果对科学研究对研究比较兴趣多一点的话，那么可以建议大家考虑这个申请硕士或者申请博士，特别是如果想留在我们学校继续读研的话，欢迎大家跟我联系，我就是负责我们系这个 PG 招生这一块。那么当然可能更多的同学这个眼光更加开放一点，可能申请我的欧洲地方的某也非常支持大家。那么我个人也被好像也为好几位同学写推荐信，那么也收到了比较好的这个结果啊。那么如果大家想投身于工业界的话，刚才说到，那么工业界这几年的也是特别发展的特别好。其实不光是美国，那么其实中国内地的话，这个 IT 产业这几年在某些方面甚至可以说是超越美国。所以在不管在美国或者中国或者别的国家怎么选择，相信大家在这个产业都能得到这个最好的发展。那么最后也是祝福各位同学不管是什么专业的，那么将来都能在自己的人生道路上迈向下一个辉煌。同学们，希望大家晚上玩得开心吧。我真的也不知道给大家都说点什么，就是说希望大家晚上玩得开心。那时间也过得很快，一下子就4年就过去了。你们的话就是说祝贺你们很快就要完成你们的学业了。我想呢，在座的话肯定有好多同学的话都 take 我那个 General Chemistry 1。那么呢，当时呢如果有一些
照顾不周的话呢，希望就是说包含和谅解吧，只我想就是这样。当然我也衷心希望大家的话就是说将来的话就是说各方面顺顺利利啊，就是说事业成功，那我也相信大家一定会成功的啊。那愿大家的话就是说找到呢就是说自己喜欢做的事情作为自己的事业，那么呢就是说坚持下去，就是说只有你喜欢的东西你才能够做得好，你做得好了你就会有一种就是说满足感，那么有了满足感呢，我认为就是成功，是吧？不存在说你挣多少钱的问题，就是说你一定要找出你自己喜欢的东西继续做下去，做到你自己感到你对社会有贡献，你就会开心，开心的就是幸福，就是成功。所以呢，我就想说的这样的一点东西，然后希望大家晚上玩得开心。这个当然你们毕业了，最后要讲一句激励话。我想讲激励话，只能这么说吧，就是不论你毕业以后，2018年毕业以后做什么，或者继续学习也好，工作也好，或者家里条件比较好的，就是既不工作也不学习，周游世界也好，都不要忘掉呢，就是说你的一生呢。实际上真正对你未来很重要的实际上就那么一段时间，在这一段时间里面，如果你有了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起点，那以后你做有意义的事情这个累积就很多，如果没有这个很好的起点的话，那以后可能你再回到有意义的路上的这个机会越来越少，这是我对你们最大的祝愿。我想就大概说一下我从毕业到现在对于所谓人生的一个简单的理解吧。其实我比较相信的一句话就是天生我材必有用，也就是说实际上每个人是不同的，然后每个人有自己的 talent， 自己的 potential， 所以我觉得大家可能在这四年里花了你们最美好的一段时光，在科大度过了 hopefully 也是非常开心的一段时间，那你可能会发现你跟周围的人不同，有些人可能成绩比你好，有些人唱歌比你好听。我想说的就是在将来的人生路上，其实重要的并不是说你一定要在哪个领域做得比别人好，最重要的是你能找到一个你能做得很好的领域。怎么做到这一点呢？我觉得有两点比较重要的吧。第一就是说你需要找到一个好的平台，这个所谓的好的平台我认为就是尽量去找一个这个世界上最好的 education， find the best education you can find。 第二点呢就是说尽量去和你这个领域里最优秀的那些人一起工作，那这个我觉得也是相当重要的一点。 OK， 如果说将来人生路上你们可能会面对各种各样的问题，你会见到你身边的人比你成功，或者有一些你很好的朋友做得很好，做得很差，或者是各种各样的情况发生，但是我希望大家永远能抱着一个心态，就是说我在我的人生路上唯一的 responsibility 呢就是把我最好的自己展现出来，如果我能为这个社会做一丁点的贡献，那我已经满足了。同时如果你身边的人能够取得好的成绩呢，也请你们能真心的替他们去开心。你身边这些我相信你们看到这段 video 的时候应该是在你们的毕业的一个 dinner 上，你身边的那些朋友其实将来会成为你人生里边非常重要的一份子，他们或者会帮到你的在事业上对你有帮助，或者将来他们需要你在事业上去帮他们一把。无论如何我希望大家能珍惜今天这个时刻，看看你周围的人，记住他们的样子，将来在人生的路上相互扶持，当然有机会也回科大来看看。首先的话呢是这个就是要恭喜大家的话，这个恭喜大家从厂科技大学这个完成学业毕业。那么毕业的话呢，这个表示什么意思？就是说实际上是你们成为大人了大学实际上就是小孩子变成大人的地方。那么成为大人之后的当然你们只是刚刚开始成为大人，前面路还是很长。那么所以的话呢在下面这个阶段呢，希望大家这个怎么样的把自己这个在大学学的这些东西怎么尽量的把它发挥出来参与这个在或者在社会上工作，或者进一步深造建立自己将来这个人生的基础吧。那么在这里面要说有什么建议
一开始大家希望大家不要太在乎这个什么，或者是不要想太多后面的老人想的东西啊，多想一点这个年轻人应该做的事情。那就是说怎么样啊，这个更多的是要得到自己的经验啊。那么对于一些什么好像工资是多少了或者收入多少啊，这个东西可能要这个反而不是太重要啊，这个更重要的是为将来的发展的话打下这样的基础。另外可能大家要这个在社会上可能大家应该更加多注意，不管你是深造还是在工作，大家要更多的注意这个周围发生的一些事情啊。这个社会的话变化是很快，而且的话特别就是说实际上大家我觉得都还是很幸运，就是说这个现在是中国这个越来越强大的时候。那么所以这个对大家来讲的话呢，还是要对中国的话要有所了解啊，有所关心啊。这是一个变化很大的一个很有意义很有意思一个社会。那么所以大家还是要多观察多思考啊，多去了解这个这个社会上这个发生的很多事情啊。这个事情可能你觉得可能对你的这个工作生活可能没太大关系，但最后的话你会发现还是会有关系的。各位同学首先我恭喜你们已经现在毕业了你们都是在科大应该是待了七年嘛所以再过几个月就有一部分可能就留在科大，可是大部分都是各擅东施你们都跑到全世界的每一个角落我预祝你们的事业学业都是成功、okay? 你们将来遇到的机会我觉得比我的好像你年轻的时候应该多很多。现在这个世界是很国际化你在内地，你们都是内地的学生，在香港读本科，可是你们的出路都是全世界的，所以你们要把握这个机会。你们在科大受的教育应该是把你们做了一个很好的基础，你们要相信自己对自己的信心。因为我去很多国家的名校好像我刚刚在 Stanford 在访问，哪里也是他有很多你们的前辈在哪里是读书也好工作也好，在这个硅谷里面。所以你们在香港的地方在读书，可是你们的世界是不单只是留在香港你们将来一定会遇到一些有困难的地方有一些选择做什么啦，到什么地方啦，什么这个你们要相信自己，你要所以这个大学教育就是你对自己有信心，对世界有认识，所以你要尽量收集这个资料，然后自己做一个决定将来你们事业成功要怀念母校，常常回来对这个我们也是很欢迎你们的，因为你是虽然是待了四年，可是你永远都是科大的很重要的一部分再一次恭喜你们。 Happy graduation to the class 2018 with all my best wish。 最后我再恭喜所有2018届的毕业生圆满完成学业也祝福你们在以后的事业上、学业上和生活上取得更大的进步。祝大家，祝2018年的毕业生永远保持一个年轻的状态，而且能够永远保持同学之间的关系。我祝2018级的所有的本科毕业同学毕业快乐。祝大家的话就是说，毕业快乐，将来呢就是事业有成。祝2018届的同学们毕业快乐。Congratulations to all UST graduates of 2018. 祝你毕业快乐。Hope you all have wonderful journey. Good luck. 最后的话呢，就是祝贺2018毕业生毕业快乐。
我祝这个2018的届毕业的生愉快，事业成功。I congratulate the class of 2018. Great success to whatever you do in the future, in your career, and so on.